个兄弟可以私信一下长工哥吗？广哥哥，美女，你好，你好，你好，就是今天怎么玩？你说，你连过来啊？就是玩把榜十吧，你们那边把榜好厉害，我们向你学习一下。哪里一般般呀？就是打个我们十五分钟，十五分钟啊？对对对，那我来设置吧。
Hello。我在看屏幕。你好，你好，你好。嗯，可以了吗？啊，可以了。就是啊，我们这样子啊。嗯。就是输了你跳舞啊，赵云。一个人还是三个人？你一个人吧。行。我们今天就打榜十加总榜，榜十。行。嗯，好。还有榜五呢？也榜十、榜五加总榜吧。榜十、榜五加总榜。嗯，对对。行，那你们呢？我们输了你，我们输了就是也让他们上才艺吧。不行，输了你来跳舞行不？我跳舞不行，我可以做体力。不行，跳舞。我真的不会跳。我从来没见过你跳舞啊。我说真的啥都不行。没事，我一个人，你一个人。怎么跳嘛？随便。哎，好好好。你喜欢跳什么都可以。好，我等一下让他们带我一下。行。嗯，好。只是你一个人呢？我等一下他们在旁边给我顶舞一下。OK。哎，我们打总榜加榜十就好了嘛，打两个就好了嘛。不行。榜五、榜十加总榜哎。那只打榜十吧。那就打榜五、榜十加总榜吧。嗯。行，榜五、榜十加总榜，可以了吗 ？OK 了吗？好 ，OK 了。重庆脸，嗯，那我来点。OK。闭麦。嗯。就是喊麦的喊的呢。上台，上台。Darren， 对面来了，对面来找我们了。今晚宝体狼和对面打榜五、榜十加总榜，有条件 Darren 能不能上歌墨金战战榜？墨金。谢谢不言拜哥，感谢不言拜哥的保时捷，谢谢。长龙哥，谢谢闪光哥，感谢闪光哥的保时捷，谢谢。发这个我也不知道是他们上的，发这个你有什么安排吗？不要上车，好，先不要上车，兄弟们，我们先慢慢来。墨镜，我们先用墨镜转盲，家人们。大哥们，我们先用墨镜转盲。大哥们，我们墨镜盲。我们进场。戴上监听耳机，今夜的 party 我最大。谢谢跳发两个，感谢跳发两个，谢谢。谢谢松仔哥，感谢松仔哥，谢谢。如果我是 DJ， 你会爱我吗？你会爱我吗？你会爱我吗？如果我是 DJ， 你会爱我吗？你会爱我吗？你会爱我吗？当夜幕降临，我们在睡醒睁开双眼。欢迎独行客哥，独行客哥你好。宝贝在我左边。谢谢 Y 哥，感谢 Y 哥，谢谢。午夜 DJ， 感受我的 music， 快乐。谢谢各位大哥的小星星，谢谢。是 DJ， 你会爱我吗？独行客哥，仙女。你会爱我吗？墨镜长。我们墨镜长，你会爱我吗？你会爱我吗？你会爱我？Hello baby， I'm DJ， this time with me， feel my music， 一般 DJ will love me， come on together， go to party。好的，新进的可以啊，等一下我叫名字上榜。叫真实的问了一句，你是否会爱上你的 DJ？ 我们现在榜十七票，对面榜十六票。姐姐们，支持我一下。如果我是 DJ，
谢谢我们大哥的小星星，谢谢啊。欢迎亚莲哥，亚莲哥你好。我是午夜 DJ， 感受我的 music， 快乐时光不能浪费。如果我是 DJ， 你会爱我吗？谢谢亚莲哥，感谢亚莲哥，谢谢啊。如果我是 DJ， 你会爱我吗？家人们，你会爱我吗？榜十，爱我吗？拍下一个。如果我是 DJ， 请你欢迎海燕哥。我们接下来怎么上发仔哥，我们现在榜十99票，对面榜十200票，对面榜九520票了，榜五榜十加总榜，家人们，对面榜五1200票，我们现在榜五102票。
我石岩算我、为你体温急升，脉搏发出呼声，就快发生火。发财哥，等一下加成的时候上什么票？发财哥，我在旁边。脉搏发出呼声，就快发生火。我们现在榜是99票，特别榜是200票，我们榜五102票，特别榜五1200票。我们榜九也是999票，对面榜九520票。好的，好的，一下过个，只管爆榜啊！发财哥加成飞机加汽车，有能力自己再加。好的。我们现在榜五，榜五102票，榜十90，对面榜五1200票，对面榜十200票，我们榜十99票。大哥，我们现在不要急啊，我们绑我是彭刚哥。为你体温急升，脉搏发出呼声，就快发生火警，眼内是星星。为你体温急升，脉搏发出呼声，就快发生火警，眼内是星星。对，对面的榜十520票，我们榜十99票，我们榜五102票，对面榜五1200票。啊，是听法子大哥的，家人们。我们现在还没上票，现在还不要报啊，现在还不要报榜十，榜五是谁。好的，松仔哥，家人们帮忙过加成，感谢过加成。我们这个8秒钟就过加成了。台望清楚感受，话说你左扑右扑都不够，恒星与热情什么都占有，全日爱全日爱，离合每天接力赛，谈论爱炫耀爱，谁又了解怎么爱，恒重爱全为爱，难道理想国便会存在？我们现在榜五103票，对面榜五1200票，我们榜十99票，对面榜十520票，我们加成的时候是上飞机加跑车，家人们。谢谢永不言麦哥，谢谢探发狼哥。谢谢法子哥，谢谢一笑过哥，谢谢独行哥哥，谢谢季杰哥，谢谢
长空哥，谢谢亚良哥，谢谢小布丁，谢谢一下哥哥。谢谢永别麦哥，谢谢虫仔哥，谢谢龙大哥，谢谢季杰哥，谢谢亚良哥。我们现在榜五5700票，对面榜五4200票，我们现在榜十582票，龙大哥榜十，对面榜十1200票，我们榜十补票，家人们，龙大哥，榜九亚良哥，亚良哥补一下好吗？龙大哥补一下好吗？对面榜十1200票，榜九2000，我们榜十，榜十乐哥，乐哥，乐哥，榜九亚良哥补一下好吗？榜十乐哥，榜九亚良哥，对面榜十1200票。我们榜十，我们榜十1200票，对面榜五5700，我们榜五6400，我们榜十亚良哥，亚良哥，榜九龙大哥补一下好吗？对面榜十1200票，我们榜十亚良哥1700，亚良哥补一下好吗？哎，榜九龙大哥，榜十亚良哥，榜五法仔哥9000票，谢谢。哎，榜五赢了，榜五他6000，榜十威哥2500。哎，我们赢了3个。谢谢大哥们的团结，谢谢，谢谢独行客哥，感谢独行客哥，谢谢，谢谢一笑瓜哥，感谢一笑瓜哥，谢谢，谢谢烫发狼哥，感谢烫发狼哥，谢谢，谢谢不言拜哥，感谢不言拜哥，谢谢，谢谢发财哥，感谢发财哥，谢谢，谢谢季杰哥，感谢季杰哥，谢谢，谢谢松仔哥，感谢松仔哥，谢谢，谢谢闪光哥，感谢闪光哥，谢谢，谢谢龙大哥，感谢龙大哥，谢谢，谢谢歪哥，感谢歪哥，谢谢，感谢歪大哥对我们的支持，谢谢。赵云你好，看对面条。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今天那么厉害，是不是你们准备了对吗？我们没准备啊，我们是随便打一下友谊赛。不信？真是啊。哎，我还以为今天和你看你跳舞哎。看来我没有机会了。他，你看我们的妹子都笑了，他们说我笑我跳舞，他们都笑了。那看来你们的妹子也想看你跳舞对吗？因为他们知道我不会跳舞也不会唱歌。哎，不信呀、啊、那行，那我一个人给对面一个舞蹈。 OK， 我们这边的大哥想看你跳舞了。哇，感谢啊。 OK， 等一下我找音乐。 OK， 开始。Welcome to Live Night Music. Em đã run run nhưng anh thì có giống đi. Anh mà không để em mà khi mà anh không em đi. Em đã ly để mình chẳng mấy khi vui. Nấp thêm bên trái vì anh em chờ mấy khi gặp lại. Nên anh đã xoay xoay.Bye.
跟麦西沟通了一下，他说不行啊。我倒是愿意豁出去了，我愿意跳一下。好，等一下 ，OK， 我跟他跳一下吧。独行哥哥，你有事情先忙。独行哥哥，谢谢你啊，谢谢家门，谢谢独行哥哥。谢谢你们的鼓掌哎。哎，你好你好，我们这边也给你们上个茶叶好吗？行，欢迎啊。好。稍等一下，我跟他们。不行啊，没事，非常好看啊，继续跳呗。我不跳了，非常好看。怎么不跳了？哎呀，太好看，为什么没继续跳啊？好的，谢谢狐狸。啊，我实在不好意思，我真的是没有任何才艺，不好意思。你们跳舞越来越好看了。嗯，好的，谢谢你，跳舞也非常好看呀，我们这边的大哥都喜欢看。是吗？那感谢你们对面大哥和粉丝们，谢谢。嗯，好的好的。
我还有一个问题，又希望你下次也学一个舞蹈。我学舞可能学不来了，我可能我学首歌吧。不行，你会唱歌？我不会唱，我可以这个学一首，应付一下嘛。嗯，学一个舞蹈，下次有机会我来找你报仇，行不？不是说报仇，我们经常是跟你们学习啊。嗯，对。那行吧，下次再玩哦。那下次能不能叫宝强跳舞呢？哦，那不行啊，宝强这几天都没在，我自己安排的。发展哥，这世上只有妈妈好啊。嗯，好，那我们就是。宝强这几天他比较忙，所以他没来直播，这是我自己安排他们的。理解一下。嗯，好，可以可以。嗯，那行，下次再玩哦。嗯，好。嗯，拜拜，祝你一路。拜拜，一路上好。越来越好。越来越好。拜拜，华仔哥，我唱《世上只有妈妈好》啊，我唱一两句好吗？他们一个说独行客哥，一个说探发郎哥。谢谢独行客哥，感谢关心，谢谢探发郎哥为我关心，谢谢探发郎哥为我关心，谢谢。永不言败哥，阿广唱老我赞歌，我不会，我按法仔哥的说法，我来唱个那个世上只有妈妈好，我唱两句看能不能唱啊。我唱两句啊，20年了，可能其实嘛是20多年第一次唱这几句歌，哎，我这个是舍命陪君子了，我这个。我这个实在是还能听，我不好意思，走出一步了，下次走两步，哎，我也是豁出去了，唱歌终于不是最后一面。你傻在想80分，下次你唱这首歌 PK。
阿广声音洪亮好听是吗？妖娆要上麦唱首歌吗？妖娆，一下顾客，你有什么或者是大哥说的就尝试 ，OK。阿广连麦，连麦妖娆是吗？好。他说探花郎哥愿不愿意点麦唱一首啊？他是想听听你的声音，探花郎哥，探花郎哥，探花郎哥不行，放不了。妖娆，妖娆，我找一下，服伴是妖娆啊。观众，暂无观众进，观众连线，我这个。探花郎哥没在，他有事。蜜月，德行哥哥唱啊！等一下，德行哥哥他刚刚有事离开一下，等一下他来了，你请他唱吧。你想听听花灯探花郎哥的声音啊？他这个是怎么连线的？不接没条件，那就不接，那就不连了。妖娆，探花郎哥愿不愿意唱一首嘛？法子哥唱一首嘛？法子哥，你的歌非常好听啊！法子哥唱一下嘛？嗯，探花郎哥唱歌嘛？好，你唱新歌好。
是的，我们直播间的法仔哥和烫发狼哥真的是唱歌的非常好听啊，大行家。我那次听法看法仔哥的短视频，有唱那个包容，我是音乐盲啊，我还是按照他只唱了两句歌词，我就用这个歌词去搜到了那个是郑源的包容，非常好听啊。唱得好，哎，拜希的新歌学的好像还可以，蛮流畅的。